庆祝75周年庆，台南市妇女会、中华日报以及台南市商业会联合举办大台南府城专游起舞购购乐活动，邀请台南市120多间店家共同参与，推出各种优惠组合，有美食、伴手、美容、美发、餐厅、饭店、服装、鲜花，为食的到大的，为穿的到买的，应有尽有。希望借由庆祝活动，也当协助带动台南市经济发展。希望我们3个活动单位可以因为这一次的活动，可以带来台南市的经济翻转，本来就很好了，那现在要更好。市长黄伟哲也特别出席签约仪式，见证3大法人团体这次庆祝75周年庆的合作。诚如刚刚严理事长所说，我们经济跟商业的发展都不错但是我们正如同我们施政是没有最好，只有更好，所以说我们经济一定要往上继续发展。那不管是南科台积电，不管是沙仑我们的这个许多工研院、中研院，还有三井Outlet， 不管是市区内的、府城区内的许多文化古迹，不管是山上水稻博物馆，不管是左镇化石馆，不管是后壁的清寮社区，我们都许多都是我们台南市许多的亮点。我们要让这个亮点更亮，也要让许多好朋友全国各地的好朋友都能够来。那将来疫情解封之后，我们也要让许多外国的好朋友都一起来。那现在我们做好准备，未来就可以迎接他们。大台南府城专游起舞购购乐活动为5月15开始，一直到7月29为止。民众只要伫店门口看到起舞购购乐的标章，店家就会提供试舞节，也就是甲起舞相关优惠。欢迎大家来台南消费旅游抢便宜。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